你们最近有没有刷到过这种视频？看技能猜逃出惊魂夜身份。快点，再快点！结果又来了，结果又来了呀 ！Headshot。今天我们来玩点不一样的，听音效猜逃生者身份，来看大家都能猜中几个。第一个，这个技能音效有点熟悉啊！啊，只是有点熟悉吗？看来范迪亚，你还是来的时间太短了。这可是逃生里理论上限最高的那个逃生，也是我的姐姐黑犬瓦格纳。黑犬？那我经常追打。他技能不是站在原地静止不动吗？我都不知道他技能效果是什么。哪次主动贴到我脸上送我一刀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那你可能是遇到磕头流黑拳了。希望以后传奇段位的玩黑拳也是这个样子。第二个，船长，这个铁定是船长。逃生里目前唯一一个和水有关的技能音效，不是船长，我直接吃。等等，佩姬，你先别吃。我记得逃生里还有一个叫水鬼的吧？你确定不再仔细考虑一下？有什么可考虑的？水鬼的技能我又不是不清楚。挖甬道的声音可不是这个样子。那在甬道里滑行呢？也不太像。进入甬道的时候会有一个潜水的音效来着，和这个音效不一样，所以肯定不是水鬼，必是船长，好吧？回答错误，正确答案是水鬼伊文。真的是圈都圈不回来呀！接下来开始自行惩罚环节。你刚刚说你要去……等等，我还有话说。可以让我哥人替我吃吗？他属于猎犬基因，应该最爱吃这个了。是时候想起来我了，你真是我亲妹妹吗？应该是亲的，不是亲的不敢这么磕。第三个，这不是啥也没有吗？对啊，就是啥也没有。不是刚毅，你把我们当小丑玩呢？这谁能猜出来啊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么多逃生里，只有一个人的技能释放没有音效，而且这个人就在马戏团逃生里。怎么可能技能释放连个音效都没有呢？你怕不是在跟我开？等等，好像还真有一个。这医生的技能释放好像还真没有音效。刚毅，你他娘真是个天才。